末世来临那天，哥哥嫂子为了活命把我推出去喂丧尸，我没死，在末世单打独斗十年，最后我被基地背叛，淹没在丧尸潮。再次睁眼，我回到了末世来临前，后妈和奶奶逼我把妈妈留下来的房子腾出来给哥哥结婚。爸爸说，你孩子要什么房子，这房子是你哥的。我冷冷一笑，想要房子拿钱买，300万，一分也不少。不管你现在处境有多差，能刷到这个视频说明你要上岸了，留下一句话并艾一下自己，好运即将到来。后妈震惊的瞪大了眼睛，奶奶脱了鞋就往我身上招呼，我看你是疯了吧，那是你哥，这房子本来就是他的。我纠正，是私生子，这房子是我买的，写的是我的名字，你们要是想要就拿钱买，上辈子。我一直无法理解奶奶为什么会对后妈带来的儿子那么好，直到末世逃命，我才从奶奶口中得知，那孩子竟然是我爸许建山的亲生儿子。跟我妈结婚前，他就已经跟后妈搞在一起，后妈是许建山初恋这件事，除了我和我妈，所有的亲戚朋友都知情，他们还有脸把抢房子说得那么理直气壮。奶奶被我气得呼吸急促，说不上话。我看你就是欠打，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许建山就要来打我，我轻易躲开，他没站稳摔倒在地上，我冷眼看着他，痛得龇牙咧嘴。300万，你们买不买？不买我就卖别人了。这套房子在市中心市价远远不止300万，这个价卖出去虽然亏，但没过多久商品房就会成为最没用的东西，留着也没用。奶奶还在指着我骂，我就知道生女儿不靠谱，哪里有我的乖孙子好，看我怎么。我打断他的话，给你们30秒的时间考虑。许建山怒喝，许宁你在说什么呢？我是你爹，难不成你要给我算钱吗？爹，他算哪门子的爹？在我妈去世不到2个月就把后妈娶进门，上辈子不止一次把我丢弃，甚至为了给嫂子争取逃生时间，他把我和一群丧尸关在一起，现在跟我谈亲情，我呸。还剩5秒，5、4、3、2，后妈赶紧应下，我同意我同意，我们买。当天我们就去办理了手续，钱到账后，后妈忽然提议过段时间再过户，一口一个自家人，不着急。只有我知道她哪里是对我放心，而是在房即将过门的儿媳妇。马上就要结婚了，这是不想在房产证上加儿媳妇的名字吗？私生子许文峰拿到钥匙就迫不及待的让我滚，我收拾了自己的东西，毫不犹豫的走了。郊区，我租下一处废弃的隧道防空洞，位置偏僻，地方大，最重要的是有完善的通风系统和坚固的铁门。在签租赁合同的时候，中介看我的眼神就像在看冤大头，毕竟没人会租这种地方来创业。在末世摸爬滚打十年，我见过太多这种人。淡漠的送他离开，我去防空洞转了一圈，竟然发现防空洞背面有水源，如果能把水源引进防空洞，后期就不用担心用水的问题，再买一套过滤水的处理设备回来，饮用水也有了。除此之外，我惊喜地发现隧道里竟然有电缆，这是当初施工留下来的。心里有了个大概，我给中介打了个电话，以养殖蘑菇水产为目的，申请在隧道里改电路。那边有些犹豫，我答应给他10000块，他立马改口。我找了人加了钱，让他们在2日内完工，果然有钱好办事。第3个早上，防空洞已经按照我的要求修建好，我还让他们在防空洞里面砌了一个大水池养鱼，等末世来了，鸡鸭养起来比鱼费劲，养鱼更省心。防空洞修好后，我找人加固了铁门，用钛合金把所有的出口都焊死。在铁门外，我又让人加了一道铸铝防爆门，别说丧尸了，就算小型炸弹也炸不开。做完这一切，我清点了一遍要买的物资，回了市区。我当初爱玩，缠着我妈买了一辆皮卡，平时不怎么开，现在倒是派上用场了。车子刚开走，我接到许建山的电话，许宁，你把皮卡开走了？是，他瞬间就怒了，赶紧把车送回来，我要去给你哥搬家。我用完就送回来了，挂了电话，我开着车去了一趟建材市场，挑了公寓最大的发电机，买了鱼苗和鱼饲料、隔音垫、防潮垫、各种家具用品，随即又去租了一辆平板车来卸货，租比买更便宜。这个时候要把钱花在刀刃上。等我把所有的东西都搬到防空洞，天已经黑了下来，我这才想到还没有开始囤食物。但今天天色已晚，我在车上翻出些饼干，随便应付了一顿。第二天天一亮我就出门了，为了不惹人注意，我在工业区租了个小仓库，对外说是帮忙采购捐赠山区的物资，这样一来就不会被人惦记上。仓库收拾好后，我开始采购食物。上辈子素食之类的食物是最稀缺的，在未来那些填不饱肚子的日子是多少人得不到的奢侈品，但是就超市货架上那些数量太少了。我找到超市的经理，对他说我要给偏远地区捐赠，问他有没有供货的渠道。经理一听，笑呵呵的打电话联系上一级仓库备货，各种自热米饭、火锅各要了100箱，泡面、酸辣粉、螺蛳粉各种口味的再来100箱。丧尸爆发后，这些食物千金难买。采购完这些基础保障的物资，我又要了100袋大米、面粉、土豆、大白菜这种便宜又能放很久的东西，我各要了1吨。经理一边听一边记，并且答应从上级仓库直接发到我租的仓库。见他执行力强，我索性把剩余的物资都列出来，交给他去准备，例如酱料、下饭神器和饮用水等等。虽然防空洞有水源，但末世难免不被污染，存着以防万一。买完这些后，我又遇到了另一个问题，这些东西我就是慢慢搬，也得搬上个几天几夜，请人又容易暴露自己，毕竟现在离末世来临已经不到半个月，倘若被有心人发现自己的落脚处，会招来很多不必要的麻烦。想了想，我让经理等我电话再安排送货，随后驱车来到汽车城，看遍全场的卡车后，最后敲定了一辆能拉40吨的自卸卡车。防空洞有10个篮球场那么大，自卸卡车可以随意进入防空洞，到时候再运货卸货就轻松很多。至于自卸卡车，后期可以放进防空洞。上辈子在末世挣扎的那10年里，我开过坦克，会操作直升机，自卸卡车自然不在话下。至于没证这种事，都末世了，谁还来查证？我又买了辆烧柴油的越野车。第二次丧尸爆发后，人类已经彻底失去人性，若是被他们发现我的防空洞，指不定会发生同归于尽的事。这辆越野车必要时候可用来逃生。做完这一切，我给经理打电话，让他每天送一部分东西送到我指定的地点，再让工人直接把东西搬到自卸卡车上，等到夜深人静的时候，我再把东西拉回防空洞。有了自卸卡车，我只需要等卸货后再做整理就行。当天晚上我仔细一算，这2天的开销竟然已经花去100万。
可我才开始采购，剩下的200万也不知道够不够。于是我把信用卡和网上的各种贷款都薅了一遍，卡里又多了200万。末世来临没多久，整个世界就会陷入无秩序状态。上一世我被丧尸潮淹没的时候，科学家研发应对丧尸的药已经到了测试阶段，解除丧尸病毒指日可待。但在这之前，所有幸存者都要和丧尸共存。我看着防空洞里仅有的发电机，陷入沉思。仅仅靠这一台发电机，也不知道能撑多久。不仅如此，发电机需要柴油才能运转，后期还需要维修。我一咬牙，又要了20台精英小型发电机。我倒是想要一步到位买个大的，但搬运就成了问题，不得不退而求其次。老板笑呵呵地问我要不要柴油，我当即点头，并且让他有多少送多少。这样一来，我手里的钱又只剩下200万了。正为没钱发愁呢，竟然看到我弟许文峰和他未婚妻朝走来。看到我，许文峰先是一愣，随即笑了。这才离家几天，就把自己搞成这样子。怎么，那点钱全拿去养男人了？真是狗嘴里吐不出象牙。我凉凉地瞥他一眼，掉头就要走。等等，那辆车你留下。爸已经答应我，拿那辆破皮卡去给我换一辆六系。钥匙呢？他拽着我，大有一种我不交出钥匙就不让我走的架势。我一个灵活转身，他还没看清我怎么出手，人已经被打出几步。他捂着手腕，狼哭鬼嚎：“许宁，你竟然打我！”我沉着脸警告他，少惦记我的东西，下一次你就没那么幸运了。上辈子我能活下来，全靠过硬的拳头和身体素质。他以为我还是以前那个小心翼翼讨好他们的小女孩吗？天真。甩开了许文峰，我回到仓库，老板已经让人把发电机和柴油送过来。我依然让人抬到自己车上，并在聊天中跟他透露，晚上会有人来运往山区。期间，我接到了许建山的电话，上来就是一顿吼。他让我回去给许文峰道歉，还让我乖乖的把钥匙交出来。我忽然想起上辈子第一次遇到丧尸潮的事，许文峰把我推了出去，但我那个时候足够冷静，带着他们从混乱中逃了出去。也因为那一次，他们认为我有足够的能力跟丧尸对抗。从那以后，无论是遇到危险还是需要出去找物资，他们都会让我去。可笑的是，上辈子我被他们拖累成那样，后来还是拼尽全力保护他们，最后他们把我推下救援车。若不是我妈从小就让我去练散打拳击，我早就死在了他们的手里。这辈子他们休想再从我手里占一点便宜。想到我妈还留给我一份存单，算了算日子，也该去取了。趁着他们不在家，我偷偷溜回去，把许建山房间的保险箱带了出来。保险箱是我妈留下的，许建山不知道密码，但不排除他不会用暴力方式打开。之前他还算富余，所以没有打这个保险箱的主意，但马上就要开始囤物资了，他没钱囤物资必定会打保险箱的主意。只是我没想到，我妈除了给我留了一套房子，还给我存了100万。房子是他的婚前财产，我一成年他就转到我的名下。如果不是他有先见之明，即使我已经预先知道未来，但想要在末世活下去也无比困难。他还留了一封信给我，让我好好活下去。我反复看了好几遍这封信，然后小心翼翼地收好，拿着存款单去了银行。接下来的日子，我开启了疯狂购物模式，备好了粮油米面。我站在生鲜区陷入沉思，如果长期摄入营养不均衡，身体难免出现大大小小的问题。末世来临，医疗系统瘫痪，这种情况下能不生病就最好不生病。我跑了几家药房，备了一堆抗生素、消炎药、止痛药、酒精和纱布止血带，把附近好几个药店的抗生素都扫空了。店员用非常古怪的眼神看我，但他什么都没说。也是，如今流感病毒肆虐，大家都在囤感冒药、止痛药，唯独我是特例。如果我没有那10年的经历，也不会提前知道感冒药、止痛药在未来起不到一丝效果。把东西搬回仓库，我在防空洞另一头开垦了一块地，买了各种蔬菜种子回来，各种农具都备了2份，必要时候才能当兵器使用。蔬菜有了，接下来就是各种肉类。在防空洞建的冷库不太现实，而且也来不及了。再三考虑后，我放弃了养家禽的想法，买了几台冰柜，在附近农户家里买了5头猪、几只鸡鸭，让他们杀好送到仓库，这样这些肉就能吃一阵子。上辈子末世来临半年后，有救援军来了。那段时间还算太平，我还能出来找物资。但是后来等到第二波丧尸爆发，外面幸存的人类生存愈发的困难。以防万一，我在接下来的时间又囤了各种饺子、汤圆、包子、点心。这一顿操作下来，我也只剩下50万，该有的都有的，我准备到处逛逛，看看还有什么漏掉的。末世最没用的就是钱，到时候拿着这些钱也换不到物资，所以最好的办法就是把钱都换成物资。在街上走着，忽然听到行人都往商场、超市跑。我看了看时间，9月20日，距离末世来临只剩下2天。这个时候，上面通知囤物资，准备让大家居家隔离。不过为了不引起恐慌，通知只说让居家隔离，非必要无外出，并没有把真正的原因对外宣传出去。我正准备避开人群时，许建山打来电话：“许宁，你死哪里去了？马上就要居家隔离了，你回来的时候多买点菜回来。”前世许建山每天都这样用命令的语气跟我说话。遇到丧尸群，他一开始是害怕的，但是得知我有能力跟丧尸对抗后，他一边命令我去开路，一边把许文峰和他怀孕的媳妇护在身后。都末世了，他还妄想给自己留个后。我面无表情地挂断电话，他不依不饶地打过来，我没接，直到他打第10个电话的时候，我才接起。许文峰的惨叫声差点震破耳膜。许宁，你赶紧给我滚回来！谁让你保险箱带走了？那是我的钱，我的钱！你没有本事来抢！那头换成了许建山的声音：“你这死丫头，你把我的保险箱拿到哪里去了？你今天要是不把保险箱拿回来，我跟你断绝父母关系！我冷着脸，我跟你上辈子就没关系了。”许家在经历什么，我并不在乎。唯一可以确定的是，许家没有钱囤物资了。但我没想到他们会那么无耻，还在网络上哭惨。他们拍了奶奶躺在床上的视频，说我卷走了家里所有的存款，害得家里的老人家连药都买不到。呵呵，奶奶上辈子这个时候还能徒手跟丧尸搏斗几个来回，这种事骗骗外人就算了。他们又让许文峰的媳妇拍大肚子的视频，说我连孕妇都不放过，还说她怀的是我的亲侄子，我有赡养义务。人至贱则无敌，好在不管他们怎么卖惨，视频都火不起来。这个时候流感肆虐，人心惶惶，已经没人有这个闲心去关注他们的破事。我还在买买买，但速度已经慢下来。在防空洞整了一套健身器械，准备每天锻炼身体。
第一代丧尸不是很强，可以徒手搏斗，但那个时候气候变化莫测，有个健康的好身体才是重中之重。就算我能凭着这些物资活到老，但谁又能保证未来不出现意外？一顿操作下来，剩下最后50000块，我都拿去买生活用品了。许文峰找到我的那天，我口袋还剩1000块，在我最爱的那间小馆子吃面。许文峰阴沉沉地盯着我，我们一家人都快吃不上饭了，你还脸吃东西？我慢条斯理的擦嘴，递给老板100块，不用找了。许文峰气得脸都绿了。许宁，你这碗面才20块，你给80当小费。既然你那么有钱，把那300万还给我。我说没钱，都花光了。许文峰瞪直了眼睛，这才多久，你就花了300万？我不信，今天你要是不把钱给我交出来，你休想从这里离开。我皱眉，轻易挣脱开他的手。我没钱，转身准备离开，却遇到了超市的经理。此时他脚步匆匆，像是遇到了什么棘手的事。看到我，他停下来，焦急的脸上露出喜色。许小姐，见到你真的是太好了。一股不好的预感传来，下一秒就听到他说，前段时间你从我们这里囤了几大卡车的货，不知道现在运出去了没呢。许文峰拔高了音调，什么几大卡车的货？我木着脸捐给山区了，经理很失落，捐了吗？现在大家都在囤粮食，上级也供不应求了，我还想着可以从你那里领点过来。我以为，我怕他再说出什么，赶紧打断他的话，我还有事要处理，下次聊。超市调货不过来，说明现在还有很多人没抢到物资，假如我在不久前大量购买物资的事传出去，被好心人查到我根本就没有捐赠山区，后果将不堪设想。拐到巷子口，一只手拽住我，是许文峰。他目光森然，原来你的钱是这样花光的，那正好，现在带我去拿点吃的。上辈子我就知道许文峰是升级版的狗皮膏药，只要沾上了就怎么也甩掉，所以更不可能松口。我没钱留物资，你要是想要就去追赈灾车吧。我甩了甩，没甩开他。他阴森森地说，你是不是早就知道要囤物资了？你们都不知道，我从哪里知道？我不信，除非你让我跟你回去看看你现在住的地方。我已经没了耐心，抓住他的手，一个过肩摔，把他撂倒在地上，趁机逃跑。为了防止有心人听到刚才的对话，暗地里跟踪我，我打算找间酒店住下。然而就在这时，身后传来许文峰大喊大叫的声音，他有物资。他前几天刚在超市采购了几大卡车的货，我亲耳听到他和超市经理说的，人群立马躁动起来。哪个人在哪里？就是他，前面穿黑色运动装的女人，大家快跟上，只要跟上他就有吃的。快快去，别让他跑了。我眼前一黑，知道许文峰阴险，但不知道他竟然比上辈子还不择手段。不过一个呼吸间，身后就响起阵阵脚步声，渐渐的犹如千军万马。我是真的恨自己刚才没有把许文峰干掉，可现在着急也没用，脑袋一转，我停下来。各位乡亲父老，我若是有物资，为何还要上街晃荡呢？我躺在家里好吃好喝不舒服吗？人群停了下来，有人面露为难之色，有人质疑我，那他为什么要这样说？我凉凉地瞥了许文峰一眼，因为他是我爸的私生子，前不久我爸为了抢我的房子给他结婚，他们合伙把我赶了出来，现在他们找上我，要我把我妈留给我的钱拿出来给他当彩礼娶媳妇，我不肯，他又这样污蔑我有物资。我看着人群里那几个熟悉的面孔，王阿姨、张叔、陈阿姨，你们都是我的邻居，应该知道我这些年过的都是什么日子。我妈活着的时候跟他们几个的关系不错，这会儿听到我的话，他们点了点头，纷纷开始替我说话。你妹妹一个女孩子那么不容易，你们都把她赶出来了，为什么还要这样害她？就是你爸也不是个东西，老婆一去世就把你娘俩接回来，换作我在地底下都膈应。他有钱，他要是有钱还留在这里干什么？早就甩掉你们这群吸血鬼了。一时间大家都把矛头指向许文峰。我庆幸末世还没来临，人心还没泯灭，所以今天我能脱身。隔着人群我看到许文峰声嘶力竭的解释，但他的声音太小，很快被淹没在一片骂声中。我在附近的酒店开了个房间，踏踏实实的睡了个好觉。许家的人没再找我，不知道是许文峰没回来，还是因为他不敢把这件事告诉家里。不管怎样，他没追上来就是好事。我打算再出去逛逛，看看还有什么漏掉的小东西。不料一看手机，9月24号，末世来了。上辈子就是今天，丧尸从医院开始爆发。最初以为是吃坏的东西导致内脏衰竭而死，可是很快已经宣布死亡的人死而复生。他们逮着最近的人扑上去就咬，咬死了就去找下一个目标。而被咬的人很快也复活过来，加入了丧尸大军。等大家都反应过来开始逃命的时候，医护病患大部分已经变成丧尸，他们追着活人跑了出去，很快大街上也沦陷了。我连忙打开手机看同城视频，果然街上已经一片混乱。来不及多想，我撒腿就跑。走到电梯口时，听到电梯里不停地传来惨叫声，我脚下一拐，冲向了消防通道。这个时候消防通道还没有沦陷，就算有那么一两个我也能应付，可我还是低估了丧尸爆发的速度。到了一楼，大堂已经被丧尸侵占，一眼望去没有活人。我看了一圈，最后锁定了消防栓，跑不出去就是死，杀出去还有一丝希望。然而就在我朝消防栓伸手的时候，一只大手比我更快地握住了我的手。不等我反应过来，他拽着我就跑，跟我走。男人的力气很大，我试了好几次也没有把他甩开。他拽着我来到一扇门前，指着紧闭的铁门说，这里是后门，出去就能离开。我下意识去开门，才发现门被锁上。身旁的男人晃了晃钥匙，我定定地看着他，什么意思？带我去你那里？我心中大骇，面上不动声色。我爸妈不让我带陌生男人回家。男人轻轻一笑，别装了，昨天我都听到了，你被你爸赶了出来。我没有别的要求，就是想找个落脚地。我抿唇，你跟踪我？不，我只是想要点吃的。放心，我不会伤害你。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面前这人高大健壮，光从他的手劲就能看出他的力气不小。许文峰也高大，但我能轻易撂倒他。而面前这人，他拽着我的手，看起来压根没使劲，可我撼动不了他半分。眼看着丧尸就要往这边跑，我一咬牙，我带你离开城区，但我不会带你回家。开玩笑，末世都来了，我带着来路不明的人回家，谁能保证他不会抢我的物资？身后几个行动迟缓的丧尸已经看见了我们。男人神色一凛，敏捷地用手铐把我和他铐在了一起，打开门带着我冲了出去。走，马路上不断地有人被扑倒，随后传出骇人的惨叫。原本平常的不能再平常的街道瞬间陷入混乱。我们在街道中灵活穿梭，去停车场取车。所幸这边离丧尸始发地距离远，这边还没有沦陷。找到车，我没着急打开车门，而是伸手示意男人解开手铐。谁知男人却赖皮道，你要是不放心，我可以抱着你开车。我拉着他绕到后备箱，那里我放了一把斧头，以备不时之需。没想到这么快就派上用场。
忽然，男人夺过我手里的斧头，朝我身后连挥好几下，直到听到闷哼声。我转过头，就看到许文峰捂着手臂，一脸痛苦色，他的指缝被染红。我惊愕地看向男人，后者还是那副不可一世的态度。你哥，不是，哦，那杀了吧。许文峰见男人真的拿着斧头朝他走去，双眼猩红。许宁，你敢？我面无表情，武器不在我手上。许文峰看向男人，你就是许宁养的猎男人。我告诉你，你要是敢动我一下，我让你娶不到许宁。男人也没想到他会说这样的话，无语地问我，你确定跟他是一家人？我没了耐心，要动手就快点，丧尸来了。许文峰此时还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像是听到什么荒唐的话，他大笑道，丧尸，我看你是疯了吧，这世界好好的怎么可能突然有丧尸？他笑得太大声，引得对面在停车场出入口的丧尸都朝这边跑来。我一把拽过男人，将他从主驾驶塞进了副驾驶，关门挂档加油。车子很快拉开和他们的距离，通过后视镜我看到许文峰终于害怕了，他爬起来追我们，一边喊一边跑，吸引了更多的丧尸朝他涌来。我收回视线专心开车。陈川，男人忽然说，我没反应过来。他又说，我的名字陈川，这个名字好像在哪里听过，但一时没有想起来。陈川又说，我知道你叫许宁，我救了你两次，现在能带我回你家吧。车子开出市区，在去防空洞的路上，我把车子停在了先前就做好的隐蔽草堆，用稻草覆盖。陈川是吧，你去找个隐蔽的地方藏着，我会给你定期送食物。路上我想明白了，他就是要点吃的，我可以给他食物报答他帮我甩掉许文峰的恩情。这里距离防空洞还有一段距离，靠近村庄，村庄没那么快沦陷，他有足够的时间去找藏身之处，但是不代表我就能把我的底线都毫无保留地告诉他。本以为他多少都会挣扎一下，谁知道他很爽快地答应了。他说，行，你有办法找到我的吧。我点了点头，陈川没再纠缠，转身朝村庄走去。不知为何，我总觉得这个男人给自己的感觉很奇怪，他好像对丧尸的出现一点都不意外，甚至有种运筹帷幄的感觉。他到底是什么人？回到防空洞，我第一时间把两边的四道门上锁，再三确认过后，我坐到电脑面前，打开所有的摄像头，脑海中不停地回想上辈子末世来临的第一天，丧尸爆发打所有人一个措手不及。光是第一天，整个海城就沦陷了四分之一，还在以迅雷之势的扩大，直到一周后外面的局势才稳定下来。也是那个时候，许家已经没有食物，他们让我出去找物资，丝毫不顾我的死活。这辈子我脱离了他们的掌控，他们会派谁去找物资呢？想到陈川，我取了些方便面挂在无人机上送去给他。无人机发现他的时候，他竟然站在村里的空地上，取下东西还对我挥手。我控制着无人机，头也不回地走了。丧尸爆发的第一周，城市管理系统彻底瘫痪，水资源被污染，很快居民用水成为问题。我不知道现在城里还有多少幸存者，不过按照上辈子的发展来看，目前丧尸的攻击性得到稳定，很多居民家里弹尽粮绝，纷纷趁着太阳下山后出去找物资。我打开短视频账号刷同城视频，这时网络还没断，还有幸存者在网络上上传自己小区沦陷的视频。官方账号发了动态，他们在找人，官方承诺只要找到人并且把人护送到基地，就可以得到一大批物资。视频的最后是一张照片，是陈川。某些被我忘记的事也在此时浮现脑海，上辈子研发药物一直没有进展，就是因为缺了个核心人物，而陈川就是那个团队的核心人物。后来在末世挣扎的时候，听人说陈川开始就被困在了海城，好几年才被找回去，据说他手里掌握着最新的技术。没想到上辈子那些传言竟然是真的，只是官方给的物资奖励诱惑不到我，我只想过好自己的日子，等着末世结束，这里的物资够我吃一辈子。然而事情总是不如意，当晚我被一阵敲门声吵醒，打开门口的摄像头，我竟然看到了陈川。此时他一身狼狈，衣服破破烂烂的，还有血迹，似乎知道我在看他。他朝摄像头大声说，让我进去救救我，我无动于衷。他又说，你家人干的，他们已经知道你在这里，再不开门就晚了。我不信他说的话，毕竟在我的印象中，许文峰一家惜命，不可能在这时候冒险出门。以防万一，我让无人机去附近查探，没想到真的在村庄里看到了往这边走的许家人。让我意外的是，除了奶奶，他们一家四口都在，尤其是许文峰，他虽然狼狈但不是丧尸。这时陈川又说，我知道你哥是怎么回事，快让我进去。我很难不怀疑陈川拿许文峰是药了，我害怕他进来后拿我是药，同时也担心如果我不让他进来，他很有可能被许家人弄死在这里，到时候药物研发就不止十年了。理智占了上风，我放了他进来。我在靠近大门的地方画出来一个区域，让他只能在那个区域活动，而这个区域是我划分出来做垃圾处理区的。陈川一点都不嫌弃，当着我的面检查伤口，他身上的伤是被刀捅伤的，伤口不深。我递给他消炎药和止血带，谁伤的？陈川说，你哥，他说他在村子里待得好好的，许文峰毫无预兆的出现了，许文峰想从他那里得到我的消息，他不肯说，许文峰就伤了他。我没有说话。陈川终于抬眸，你不信我？陈川博士，你到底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又为什么对丧尸一点都不感到惊讶？陈川挑了挑眉，继续低头处理伤口。知道我的身份了？其实吧，我是来海城找人的。我瞬间没了兴趣，折纸旁边的行军床，扔了一床被子给他，没事别来烦我，关上铁门，隔开他的视线。这个卷闸门是我让人加上去的，中间开了一道只能容一人的小门，为的就是遇到这种特殊情况以备不时之需。半夜我再次被惊醒，突兀的声音敲门声黑夜里尤其刺耳。我翻身下床，打开监控，顿时浑身的血液逆流。许文峰带着他爹妈和老婆来了，上意识的这个时候他连门都不敢出，如今怎么敢穿越城区来到这里？难道是因为我的重生引起了蝴蝶效应，改变了他们的轨迹？不等我多想，许文峰不知道从哪里找到了一个木桩，他想把门撞开。许母有些担忧，儿子，你真的确定许宁就在这里吗？错不了，他的皮卡就在前面，不会有错的。可是儿子，要是我们弄坏了别人的地方，别人要我们赔偿怎么办？
不会的，这都什么时候了，谁还会来荒郊野岭？你一边去，爸，我们一起把门撞开。最外面一层门是防爆门，我不担心他们会撞开，我担心的是他们制造的声音会引来别的人或者丧尸。上辈子我花了很长时间对丧尸进行测试，发现他们的视力不好，白天晚上都靠听力。也正因如此，我好几次遇险还能转危为安。可现在许文峰要是一直撞下去，肯定会出事。就在这时，卷闸门被敲响。陈川说，你有什么办法吗？我打开门警告他，你敢闹出声响让他们知道我们在里面，我会立刻把你丢出去。陈川倒吸一口凉气。在他开口前，我关上了门。第二天起床，我第一时间就去打开摄像头，看到许文峰一家竟然还在，他们在旁边的杂草堆里躺着，看起来还没睡醒。我很意外，昨晚那么大的动静都没把丧尸引来。于是换了身运动装，绕着防空洞跑步。跑了两圈，陈川又来敲门了。我没理他，拉伸了一遍，绑上沙袋做力量训练。陈川那边没了动静，做完了运动，我拎着两袋方便面去找他。一开门，他就躺在地上。我黑着脸踹了踹他，不嫌脏。陈川有气无力地抬了抬眼皮，又闭上眼。两天没吃东西，你再不施舍一点，就要给我收尸了。换做别人可能就信了，但我不是别人。陈川上辈子能在海城躲了几年，要说他没有本事找到吃的，我第一个不信。末世里不仅是人心，实力也很重要。他能单枪匹马活几年，不可能没有生存能力。我扔下两包方便面，觉得我这里不好，你随时可以走。陈川跳起来想跟我进去，被我拦在门外。他哭丧着脸，你给我点开水吧，我这吃干方便面都吃到上火了。没有，我用力关上门，就算有也不能吃泡面，泡面香气浓，外面还有几个虎视眈眈的人，要是被他们闻到香气就完了。我坐在监控前啃干方便面，监控里许家人都醒来了，许文峰和他爸正在商量去哪里弄吃的。爸，我媳妇都两天没吃东西了，再这样下去到时候你孙子怎么办？许建山急得直挠头，你以为我不知道？你有办法。许文峰恨恨地瞪着那扇助理防盗门，许宁肯定待在里面，我们得想办法让他出来。我跟经理确认过了，他要了几大卡车的物资，根本就没有往外送，肯定是运到里面藏起来了。只要把他从这赶出去，里面的那些东西就是我们的了。据我所知，那几百万东西够我们几个吃一辈子了。许建山听得双眼通红，当即拍板，我跟你去周围转转，看看还有没有别的入口。许文峰点头，爸，我媳妇离不开人，你跟妈去。不行，让你妈留下来看着他。许文峰急了，爸，你怎么这么傻？要是遇到危险，他们两个女的能干啥呀？这可是你的亲孙子，要是这个孩子保不住，我就不会再生了。混蛋玩意儿，你说不生就不生，到时候大人都吃不饱，哪里有那个精力去怀孕？爸，你就听我的，咱一定要保住这个孩子。许文峰他妈也说，文峰说的对，可不能让孩子没了。我跟你一起去。许建山不情不愿地走了。他们一走，许文峰便对他老婆说，媳妇你盯紧一点，要是爸妈有危险我们马上跑。我想起一件事，上辈子救援车来的那天，许文峰就去跟许建山密谈过一次，当时不知道他们聊了什么，但后来被推下救援车的时候，我听到许文峰说了一句，就凭你也配上这个车。我转头就要把他媳妇拉下来，他们三人却把人护在身后。许文峰说，爸，就按我们昨晚说的来，要是被他上了车，他指不定要怎么害你的孙子。许建山当时大义灭亲的眼神我至今记得很清楚。正想着，陈川又在敲门，他越敲越急，我抄起铁锹大步走过去打开门。你想死吗？陈川看着我手里的铁锹往后退了一步，我就是想接个电话。我看着他，他眼神坚定，这个电话非打不可。我转身要关门，他连忙拦住，祖宗求你了，这电话要是打不出去他们就要来找我了。陈川露出脚下的电子器追踪器，我大手一挥就要砍掉他的脚。他吓得连滚带爬，不是，你等等，我这追踪器没打开，你得让我打电话报个平安，不然他们就要强行破解了。我把你杀了，扔到荒郊野岭。死许宁，你怎么还跟以前一样不近人情？我浑身戒备，什么意思？陈川趁机抢走我的铁锹，就是这个意思。上辈子我就知道你在我们圈子里很有名。监控屏幕前，陈川被我五花大绑。说吧，你到底是谁？陈川哀嚎，我就是再解释一百遍，还是那句话，我和你都是被选中重生的，你怎么就不信呢？我手里的铁锹转了个方向，横在他的脖子前。你说你是重生的，有什么证据？证据就是我早就知道你，所以这辈子在丧尸出现前就找到了你，不过还没想好怎么接近你，丧尸就爆发了。他的话显然没有什么信服力。陈川见我无动于衷，急了。你要怎样才能相信我？我问他，你为什么会重生？陈川盯着我看了一会儿，忽然就笑了。其实你想问的是，你为什么会重生吧？这个是特殊部门决定的。你要想知道，我带你过去，你亲自问他们。陈川又说了好几件上辈子丧尸爆发后十年内发生的事。哎，等我回答。我拿开铁锹，把电话扔给他，然后坐在他的身边监视他的一举一动。他却一点都不介意，打完电话就在监控前饶有兴致地盯着许家人的行动。他忽然开口，我们打个赌，你那个哥我没有哥。行，那个许文峰，许文峰走投无路的时候一定会先牺牲他的父母。所以陈川很意外，你就一点都不想知道他为什么会怎么做吗？我，你到底想说什么？陈川叹了口气，其实我上辈子见过他，当时他的身边已经没人了，听人说他为了逃命把他老婆孩子推出去当肉盾了。我沉默了，陈川重生这件事我是相信的，他说的很多事情都和我的记忆对得上，只不过没想到陈川竟然见过许文峰，看来许文峰的生命力也够顽强，上辈子还活了那么多年。正想着，余光看到陈川往我的零食区靠近，我扯了扯麻绳，他一个踉跄倒在地上。陈川气急败坏，不就是两包零食，你连这个都舍不得？若不是已经确认过他的身份，我根本不愿意相信眼前这人撒泼的男人就是未来研发药物的关键人物。忽然想起一件事，后来你把药物研发出来了吗？陈川见嘻嘻的笑了，你猜？我随手抓块抹布堵住他的嘴，朝小房间走去。忘了告诉你，我联系了你的同事，他们明天就来接你。说完，我头也不回的走了。不管他是不是什么关键人物，都与我无关。将他送走，我依然能过自己还算稳定的生活。半夜，我被重物落地的声音吵醒，翻身冲出去，却看到陈川倒在地上，紧张示意我看监控。我看过去，顿时大惊失色，外面不知道什么时候来了一个丧尸，许文峰和许建山正在往山上跑，而他们跑的那个方向正是防空洞水源的源头。倘若丧尸追着他们过去，污染了水源，后果将不堪设想。我启动无人机，想用无人机引开丧尸，可无人机一升空，我就看到了更恐怖的事，不远处陆陆续续有丧尸在靠近。
从衣着来看是附近的居民，可是这些丧尸怎么会来这里？下一秒我便通过无人机发现了停在路中央的皮卡，皮卡放着的音乐震耳欲聋，在这空旷的夜里异常清晰。我低咒一声，迅速收了无人机，转头看向陈川，他立马无辜摇头，我刚才睡着了，醒来就看到这个画面，我知道现在说什么都没用了，只能等着明天有救援车过来，看会不会有人清理掉这部分丧尸。这一夜我没再闭眼，天刚亮我也有了新的决定。陈川的脸色不太好，显然也是一夜未眠。许文峰把他父母拉出去当肉墙了，他老婆也被他从山上推下去，现在除了他都变成了丧尸。这种事情我在上辈子见过太多太多了。陈川听说归听说，总是没有亲眼所见来的震撼。怕了？不问。陈川立马坐直了身体，你说的是什么话？我怕他做什么？这不是有你在吗？我忍不住提醒他，今晚就会有人来带你离开，以后我们不会再见面。陈川愣了愣，凑上来，许宁，你跟我一起走吧，我给你争取更多权利。我指着防空洞的设备，你去给我搞一个一模一样的防空洞，我再考虑。好，他一口应下，我不由得再提醒他，我要一个人住。陈川扯了扯嘴角，刚要答应，电话铃响了，是来接他的人。他们低估了海城的情况，准备不足，不能贸然进城。我和陈川皆沉默了。下一秒，陈川把电话抢过去，告诉他们让我护送过去。我彻底黑了脸，谁答应你了？陈川马上说，我给你造个防空洞。晚了，现在距离丧尸爆发已经过去大半个月，全城都是丧尸，这个时候出去跟送命没两样。陈川还不值得我为他拼命。短暂的沉默过后，陈川说，我带你回实验室，只要我活一天就不会让你出事。我笑了，陈博士别忘了，你现在是要我护送，你要是有自保能力就不会需要我了，更别提让他保护我。陈川咬牙，这个世界难道就没有你在乎的人了吗？你难道一点都不想保护这个国家？别上升到这个层面，我没那么大的抱负，不过是个普通老百姓。可你是重生的，难道你就白白浪费了你先知的能力吗？我指向许文峰所在监控的方向，看到了吗？上辈子许文峰半年都不出门，但是现在他已经追到这里来了。种种迹象表明，这辈子已经不按照上辈子的轨道走了。你跟我说的先知能力，你也有，甚至比我多。他们有你了，要我做什么？陈川，可是你上辈子一个人单枪匹马干过很多大事，对上面的人来说，你是不可多得的人才。多我一个不多，谈不拢就没有继续谈下去的必要。我撇下陈川，去抓了一条鱼，炖了个鱼汤。一人喝完一碗热乎的汤，整个人都舒服了。丧尸爆发后，这天气一天比一天冷。采购物资的时候，我买了一车蚕丝被，就是为了应付这样的天气。昨晚明显感觉到空调被不够用，我打算去拿一床棉被出来。一转身，陈川就站在我身后。我皱眉看他，不是已经给你解绑了吗？陈川一改嬉皮笑脸的模样，表情严肃。许宁，我不能要求你做自我牺牲，但我真心希望你能帮我。你有什么要求，尽管说，我也没啥好隐瞒的。看到我的这些物资了吗？这是我全部身价。我跟你走了，到时候我拿什么活下去？陈川，我说过会给你申请物资，不会比你这里差。你的同事也是这样想的吗？你就当我自私好了，我只想安全的活下去。陈川长长的叹口气，那让我再打个电话，我跟他们谈条件。我凭什么相信你？我在东部买了一座小岛，我可以把岛给你，并且保证你这些东西我会给你全搬过去，前提是你得把我安全的送到我实验室。许宁，只有你能做到。我看着他，你还没告诉我你怎么会知道我是重生的。陈川却笑了，等我把你送到岛上，你想知道什么我都告诉你。我答应了陈川，因为当晚许文峰从山上下来，跟我预判的一样，山上的水源已经被污染，我囤的纯净水并不能撑上10年，跟陈川离开是目前对我来说最好的选择。当然我也不能随随便便就离开，否则他轻松就能拿捏我。我提出让他把许文峰引开，必须完好的保留我的防空洞。陈川松了一口气，交给我。当天夜里，陈川悄悄地离开了防空洞，他出门转了个弯就没了影，我的无人机也没发现他的去向。没多久我就察觉到了不对劲，周围的丧尸忽然都往一个方向去了。我打开所有的摄像头，最后在山脚下发现了陈川和许文峰。许文峰晕了过去，陈川把他拖到了一边，转头对着摄像头比了个手势。他回来敲门，我把他拦在垃圾区。他急了，为什么不让我进去？我深深地看了他一眼，他必定有过人之处，才能这样悄无声息地解决掉那些麻烦。但这些已经不重要了。你留在这里开门，等我把车开出去后把门锁好。陈川被气笑了，感情你到现在还不肯相信我是吧？上辈子我就是因为太过信任伙伴才会丧命失巢。小心驶得万年船。我把越野车的后备箱和后座全部塞满，把防空洞的电都断了，只留下两个冰柜的发电机在发电，又把所有的出入口检查了一遍，确认无误才启动车子。安静的夜里只有狂风呼啸的声音。车子驶到村庄附近，远远的我看到许文峰站在路中央，没有避开的打算。我握紧了方向盘，加了油门，可许文峰还是没有让开的意思。眼看着就要撞上许文峰，陈川忽然拽住方向盘，迅速往左边打了两圈，车子擦着许文峰的身边驶过去，停在了不远处。我很瞪陈川，你干什么？陈川忙说，你先看看许文峰，他已经没有自我意识了。我回头却见许文峰还站在那个地方，依然保持着方才的姿势。我皱了皱眉，怎么回事？陈川支支吾吾，知道我拿了根棒球棍出来，他才告诉我他拿许文峰做试验了。做这种事总是要有人牺牲，我看你也不在乎他的死活，所以居然拿许文峰做实验了。我心中无语，面无表情地启动车子。下次提前跟我说。成，我知道去实验室的路不好走，没想到这么不好走。前几天一直小心翼翼，直到上高速。高速上人少，除了加油站有零零散散的几个丧尸，也没有更多危险。我车上有柴油，如果遇到丧尸多的加油站，可以避开那些加油站，用来在半路应急加油。相安无事，直到那天夜里，被迫留在城区附近休息。我给车子加上油，找了个地方打算洗一洗。还没走远，便看到一群人朝车子走去。我迅速回到车上，把正要下车的陈川按了回去。坐好，陈川什么都没问，扣回安全带，摇上车窗。在那群人马上要靠近的时候，我踩了油门，车子飞快地窜了出去。在那之前，我瞥了一眼，在人群中看到了上辈子在背后捅了刀子的人。上辈子他仗着跟我来自一个省份，便跟我套近乎。我对他放下戒备心，才会导致自己死于非命。这次我说什么也不会再让他有接近我的机会。只是我没想到，那群人在第二天就追了上来，他们的车子挡在我们车子的面前，打算逼我们就范。陈川紧张地看着我，你打算怎么做？好话落，我往右带了半圈方向盘，油门一脚踩到底，朝对方的车冲了过去。
陈川金得失了声，因为副驾驶正朝着对方的车头，眼看着就要撞上的时候，我迅速打了方向盘，开上了另一条小路。陈川露出劫后余生的表情，拍了拍胸口，许宁你真猛，我头也没回，所以答应我的是别反悔，否则我也会对你这样。陈川狠狠地扯了扯嘴角，不过许宁，你刚才为什么不撞上去？你想跟我一起葬身火海，也要看我愿不愿意。车上我装了几桶柴油，一旦发生碰撞，丧命就是一瞬间的事，所以我才没和他们硬碰硬。现在暴露了踪迹，想要再甩掉他们就有点难了。前面村庄的过道上，不少丧尸在游荡。这个时候，距离丧尸爆发已经过去一个月，丧尸没了人类填肚子，行动开始变得迟缓。我踩了油门，冲开丧尸群跑了出去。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在50公里外有一个小混混组建的劫匪团队，他们四处打劫平民百姓的物资，无恶不作，丧尽天良。我打算让这两群人碰个面，说做就做。我开上了那条路。陈川很快发现不对劲，这不是我们规划好的路线，要走也要先甩掉尾巴。陈川了然，看来是你的老相识，我默认了。50公里外的劫匪团队不好找，他们经常去不同的地方打劫，运气好的话兴许能碰上。事实证明我们的运气还算好，我们前脚把车藏好，打劫的团伙就来了。更幸运的是，后面跟着的那辆车也过来了。等人来到跟前，我便指着劫匪说，他们把我们的东西都抢走了，你们要就去找他。劫匪当然是否认自己没抢，但我那老乡也不是好糊弄的。双方很快纠缠到一起，打得不可开交。我跟陈川趁乱离开，陈川却吓得直抹汗，这太冒险了，要是出了差错，我这条小命不交给丧尸也要交给那群人。不会，我还指望你送我一座岛。陈川立马进了声，这一路上还遇到大大小小的麻烦，尤其是丧尸。所幸现在的丧尸还没进化，战斗力不强，倒也算顺利。距离京城还有100公里的时候，陈川接到一个电话，他脸色凝重，京城的丧尸进化了，要我们小心。我不由得浑身绷紧，上辈子丧尸是在半年后才进化，正因如此才会有救援车到达海城，许家的人才能逃生。可这辈子距离丧尸爆发才过去不到2个月，丧尸就进化了。陈川拍了拍我，别乱想，京城就是这时候发生这件事，海城离京城远，所以那边进化要慢些。我越听越不对劲，你确定是进化？陈川眼神闪躲，含糊不清地说了什么。我双手环臂，说吧，还隐瞒了什么？在我的威逼之下，他才缓缓说出真相。原来所谓的进化是实验室的药物研发失败导致的。他说上辈子一直到丧尸爆发的30年后才研发出药物，这期间丧尸进化了不下5次，后来药物研发出来，我们在城市上空撒下药物处理掉它们，后来国家对全国进行清扫，也花了10年时间。我大为震惊，花了10年时间，工作量之大，时间之久，让人无法想象。陈川又说，你大概不知道，许文峰变成丧尸后他还活到了最后，不过你放心，我们离开的时候我已经给他打了药，他不可能再那么强大了。当晚我们商议了很久才得出一个最佳方案，陈川跟我先上岛，让他的同事来岛上接应，而我可以留在岛上直到药物研发出来。第二天天一亮，我们便出发去岛上，他买的岛在附近，只要再开50公里就能到达港口。路上陈川问我，你应该不会上了岛就不管我了吧？不会，陈川松了一口气，那我就放心了。到了港口，他联系的人已经备好了船，等我们靠近他们就靠岸，期间解决掉了一群丧尸，开出一条路来。上了船，陈川便被带去密谈，我拦住他们，朝他伸手赠送合同，也许是他急着去解决问题，想也没想就把签了名的赠送合同给了我。我看了一遍，确认过没问题，小心翼翼地收了起来。陈川是重生的，也就是说他知道研发药物的所有配方，解决这场丧尸危机指日可待，而这个岛将成为我余生的栖身地。我还列了好几项要求，想着等陈川回来再跟他好好谈一谈，但我没想到陈川被带走后就没再回来了。他把我送到岛上，按照我的要求送来了大量物资和生活用品。我惊喜地发现，这座岛上竟然还有一栋3层楼别墅，周边的环境很好，有山有水有海滩，放到丧尸爆发前是妥妥的旅游胜地。即使以后没钱花了，我也不愁没办法挣钱。于是我放心地躺平了。丧尸爆发1年后，丧尸进化了3次，但智商没有进化。我在岛上开垦了荒地，拉起大棚，种了不少青菜。岛上与世隔绝，丧尸连边都挨不上。每个月有人定时给我送物资，我会把我种的蔬菜让他们带走一大部分。这个时候，几乎所有的幸存者都被收留在避难所，对新鲜蔬菜的需求量大。当然，还有一个原因，我吃不完。丧尸爆发的第2年，丧尸已经不再进化，他们没了食物，反应愈发迟钝。根据前线传来的消息，陈川的团队马上就要研发出药物。丧尸爆发的第3年，药物研究出来，天上出现了一架又一架战斗机，对这一片陆地进行清理。当天夜里，我的岛上来了个不速之客，是陈川。他胡子拉碴，整个人狼狈至极，唯独那一双眼亮晶晶的。许宁，我已经让人去海城给你搬东西了，我说过我不会言而无信。我看着他不说话，陈川一愣，随即懊恼地说，瞧我不是来跟你抢地盘来的。他指着不远处那座更小的岛屿说，看到了吗，我以后就住那里，大家都是邻居，多多关照。我不会种菜，到时候我要是没新鲜蔬菜吃，你卖我一点。我朝他伸手，成交，全文完。